他89年毕业，90年我们结婚，92年我那时候拍《三国演义》的吕布，他拍的是冯小宁的《北洋水师》，当时突然怀孕了，那个时候就冯小宁非常的去，他也觉得也是次机会，不演不行，所以他得穿点厚点衣服，把这个有点显怀都得给遮掩起来。突然让狗给咬了，你想想这个可怕呀！我正拍着戏呢，他们剧组给我打电话说被狗咬了。你说咱没当过爹，第一次当爹，这时候整个就不知道怎么办了。这时候光明老师没有二话，在拍戏当中请了假，立马飞到青岛，一直就是陪着我待了一个星期，然后觉得我没有太大的反应，然后才离开我们那个剧组，回到《三国演义》的剧组。剧组没有人敢做主，万一打了这孩子成傻子了怎么办？但打和不打谁也不敢做主，只有你当丈夫的到这儿来才能做主。所以就搜集了很多，咨询了很多，打这个疫苗到底对这孩子有没有害处。最后非常好，打了，今天我们家孩子在这儿呢，还不错，没影响。那时候我觉得虽然很有惊险，但是平平安安的把思乐生下了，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幸福的事情。太不容易了。